鱼片放入锅内煎，过去很多人担心煎鱼会造成粘锅，所以选用不粘锅。但先前美国才爆发有超过265人得到了聚合物烟雾热病例，也就是俗称的铁氟龙流感，大多都是用了含有铁氟龙的锅具。如今台湾也经传有案例出现。胸腔科医师苏一峰在脸书上发文说，有名50岁的女性气喘患者原本都很稳定，但却突然发作不舒服，还有胸闷、咳嗽等症状，一照 X 光后发现有轻微浸润肺炎，起初怀疑是不是新冠或梅将军引起，但后来却发现病人只要使用了家里的不粘锅后就会感到胸闷，换掉后就没事，因此医师断定这应该就是铁氟龙流感。铁氟龙流感讲的是我们的不粘锅涂层呢，这不粘涂层呢里面的物质呢，铁氟龙呢，聚四氟乙烯的涂层在加热的过程中呢，会变成一个气态化。那这个气态化呢，吸到肺部呢，就会产生一个肺部的发炎反应。医师说，虽然俗称是铁氟龙流感，但其实并不是因为病毒造成，而是有些不粘锅会使用铁氟龙进入人体后，会引起类似流感的症状。那这问题呢，通常换了锅子之后就会变好。那在发作的时候呢，以前经验是大概在远离这个锅子的蒸汽，再好好的治疗，大概3到5天之后症状也会消除。使用锅具还是得谨慎小心，有些若含铁氟龙的锅具只要有刮痕或铁块掉落，专家建议就得更换。这个是意大利做的，100%不粘，而且没有一体成型，没有，完全没有。实际前往选购锅具，现今大多产品都会特别标注不含铁氟龙，销售人员也会多加提醒，烹煮美食之余也得格外留意。东森新闻综合报道。